哇，百花楼的花娇花羞姐妹，万春楼的赛凤凰赛如意，丁香阁的牡丹芙蓉，红绣房的陆芊芊楚萱儿，民歌轩的李秋好莫惜君，这是五大青楼里最具盛名的十大美人尽数到齐啊！哎呀，真正是衣香鬓影，环佩叮当，宴满汴梁河呀！ 我呸！我说这怎么一个美人都没有？郡王，你放心，将军啊不会给你戴一顶绿帽子的，他会给你戴十多顶绿帽子。我呸！哎，过来啊！怎么了？看什么呢？ 你看那个还细皮嫩肉呢，对，哎呀，哎，举他，脑袋干嘛？不是，认识？啊？他是我相公。啊？他怎么？ 郡王爷跳的这支玉清乐，舞姿清雅出世，高远遒亮，如步太虚幻境，实在是却道摇坛上头素，应闻空里不虚声啊。什么意思？咱们这一边灯红酒绿，梵音喧嚣的，可郡王爷却听着清雅超脱的道教音乐，这分明是在暗讽咱们粗鄙。 庸俗没品位，哎，不是，他是在骂我们呀，这是，就是啊。我相公多才多艺，是不是我也应该展示一下我的才艺啊？将军，你就算了吧，我们光知道你，上战场打仗，哪知道你有什么才艺呀？哎，将军喝酒在行，索性表演喝酒啊！哎，有了有了，给他来个胸口碎大石。 不，碎什么大石？碎大石，将军，轻功啊！你的轻功是一绝，轻功。对对对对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是是是。